一眨眼的功夫，在地上晒太阳的鸭子颈骨被折断，如果不是高速镜头，还以为是什么灵异事件。这只鸭子大概也想不到自己会有光速去世的一天，而这一切的始作俑者就是游隼，一种既不吃虫子也不吃鱼，专吃鸟的鸟。作为鸟中的E86，游隼能达到的速度是其他鸟类望尘莫及的。曾经有人经过测试，游隼在1500米左右的高空开始俯冲，最快能够达到389公里每小时，这个速度几乎是动物能达到的极限。也是凭借如此之高的速度，游隼能够轻松捕猎各种鸟类，像是鸽子、野鸭、燕子，都是游隼面前的一盘菜。捕猎过程也非常简单，平常的游隼会在高空游弋寻找目标，一旦发现合适的目标之后，就会准备动手。时机成熟，游隼就会收起翅膀和爪，让身体呈现流线型，尽可能的减少空气阻力，向目标滑翔过去。在滑翔的过程中，速度越来越快，直到来到了猎物的头部，凭借极快的速度带来的冲击力和尖锐的爪子，将猎物一击毙命。所以游隼的捕猎成功率异常的高，并且在袭击猎物的最后那一段时间，游隼会承受至少25具以上的力量。要知道，人类飞行员即使穿上抗压服，经过长期训练的情况下，最大也只能承受9个巨的，而游隼却能轻松承担更多，也离不开他们为了极致的速度而进化出来的特殊结构。